叫彭胜华，今年22岁，泰雅族跟阿美族。我叫陈涵韵，然后38岁，我是泰雅族。叫刘少恩，今年20岁，澳花族。我不会说泰雅族的话，我只说我们澳花的话。平常是国王跟英文，我会讲那个日文。我们只会说我们部落的，因为我们部落跟其他泰雅族的那个语言不一样。我们有一点掺杂日语，也不是真的日语。有时候出去碰到同族的人打招呼，然后他们会跟我们讲泰雅族的话，有时候他们讲很深奥，我们就听不懂，这样就比较那个语言就比较不通。あなたはどこに行く？只是现在，可是我们这边安达罗贝古，就会觉得很有亲切感，你觉得吗？这个语言被传承，我是希望的，让小孩子学习嘛，然后就会跟我们这样跟我们用那种澳花的话聊天啊，没有传承的话，我们也不知道我们要跟谁用澳花的语言聊天啊。但最重要还是泰雅语啊，泰雅族比较会通用的语言啊。在我们澳花村，泰雅族语言要一直传承下去，只是外来语的这个日文呢，它只是在一个某段时间内的一个历史性的一刻而已。然后这个要不要传承，其实都是看自己家长跟自己本身要不要继续讲下去。对啊。我是泰雅族，我不会讲泰雅族的话，觉得很惭愧。我会讲我们澳花的话就好。很可怜，为什么下一代都不会讲母语？这个澳花的语言消失的话，我会觉得遗憾。对啊，就没有人会跟我们用澳花的语言聊天了吧？